美女，你还在这呢吃呢？对啊，咋了？人家隔壁老王家都爆单了。爆单了，爆了多少啊？爆6000多单呢。他家也是龙虾尾啊？对呀、他家的龙虾尾99卖8包。天哪！看一下啊，咱们家这个龙虾尾这样的一箱啊，就是8包。今天给我双击点赞的啊，送1包，送2包，送3包，买一箱啊，总共11包，只要2个9，还给你包邮送到家呢。去哪买啊？下方小黄车。